你是我生命中最美的相遇。我不知道流星能飞多久，值不值得追求。我不知道樱花能开多久，值不值得等候。我知道你我的友谊能像樱花般美丽，像恒星般永恒，值得我用一生去保留。如果落叶能寄去我所有的思念，我情愿将整个丘陵装进我心中。如果归雁能传递我所有的思念，我会用毕生感谢这美的季节。孤独时仰望蓝天，你是最近的那朵白云；寂寞时凝视夜空，你是最美的那颗星星；闲暇时漫步林中，你是擦肩的那片落叶；疲惫时安然入睡，你是最美的那段梦境。一千只仙鹤折给你，让烦恼远离你；一千朵玫瑰送给你，让你好好爱自己；一千颗幸运星给你，让好运围绕着你；一千枚开心果给你，让好心情时刻找到你。倘若你流泪，先湿的总是我的脸；倘若你悲伤，最苦的总是我的心。想念我们曾在一起度过的时光，我设想着有你陪伴的幸福日子，我设想着有你照顾的温馨生活，我设想着有你笑声的每个角落，我设想着只属于我们俩的代号。我想你。其实天很蓝，阴云终要散；其实海不宽，此岸连彼岸；其实梦很浅，万物皆自然；其实泪也甜，祝你心如愿，祝你快乐每一天。相识是最珍贵的缘分，思念是最美丽的心情，牵挂是最真挚的心动，问候是最动听的语言，知音是最完美的深交，知己是最贴心的默契。你是我生命中最美丽的相遇。有一种感觉总在难眠时才承认是相思，有一种缘分总在梦醒后才相信是永恒，有一种心情总在离别后才明白是失落，有一种目光总在分手后才相信是眷恋。